这两个家伙看到这里有一点水，又跑到门口来取水了。这是空调流下来的水，能喝吗？走吧。这赶都赶不走，他看到这里滴水，想洗澡。这怎么洗啊？走吧，走吧。给你重新弄点水。他不愿意离开，这里有水一直在往下滴。鸟类它一般比较喜欢那个流水的地方。给它赶走了，它又过来了。我去拿个碗给它装一点水。自己洗也就算了，还招了一群麻雀跟它一起。来，另外一只也是，你看它多会选地方。飞到后面去了。来洗吧，在碗里洗。去吧。鸟类往往就是这样，你给它打的水，它不一定会洗，它喜欢自己找水源。给它们再放点食物和虫子在这边。有了食物，它们才慢慢靠近。那只还在地上洗，看一下这只知不知道到碗里面去。哎呦，打翻了，这个碗太轻了。这只到碗里面去洗了。我得去找个石头，把这个碗加一下重量，不然它老是踩翻。放个石头在里面，这样就打不翻了。胆子太小了，放个石头都把它们吓飞了。现在就好多了，站在上面没有问题。还是有点害怕啊，它就是不愿意到碗里面去洗。空调管子上面滴的水，它洗得好过瘾，哈哈。这虫子吃起来就很过瘾，也没有那个腿，也没有翅膀。昨天给他们抓的那个野外的虫子，他们根本都不会吃。
这虫子吃的多过瘾，一口一条。完全不用担心卡喉咙。别抢了，那么多，给你弄点水喝。哎呀，还夹我的手，它可能是还有一点害怕这个碗。慢慢的就习惯了。这里面的食物还有很多，把这个碗就放在这里。吃饱喝足了，他们又要找阴凉的地方去玩了。喜欢他们的朋友们可以关注我，我会持续跟进他们放生后的情况。感谢大家的支持。